鱼和鸟。你们好，我叫月月，我五岁，我有一个哥哥和一个姐姐。我的哥哥十岁，我的姐姐七岁。我的哥哥喜欢鱼，我的姐姐喜欢小鸟。今天是星期六，哥哥、姐姐和我去商店。在商店，哥哥叫我去看鱼，姐姐叫我去看小鸟。哥哥认识很多鱼，姐姐认识很多小鸟。我喜欢看大鱼和小鱼，大鱼的口大，小鱼的口小。我喜欢看小鸟喝水，我喜欢看小鸟吃米。小鸟多喝点水，小鸟多吃点米。再见，大鱼和小鱼。再见，小鸟。